群众聚集在自由广场，声援乌克兰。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第十一天，在台乌克兰人感谢各界对乌克兰的支持，同时曝光乌克兰当前惨况，指控俄军攻击学校、医院，甚至对平民开枪，侵略核电厂。现在他们打我们的南部的核能工厂，如果那边造成很大的火灾或者是爆炸，可能全欧会受到影响。这个战争不只有乌克兰的事，这个是世界的问题。现场有来自多个国家的外籍人士，也有人举着俄罗斯公民反对战争标语，表达对乌克兰的支持。台湾多个民间团体到场声援，而政治人物也不分朝野，共同表达对乌克兰的关注。谢谢乌克兰的朋友，你们证明了勇气，你们证明了捍卫家园国家的勇气，是可以超越一切。乌克兰人感动了世界，团结了欧盟，团结了这个世界。接下来我们在自由的国度要尽力的协助。对我们来讲，其实支持这个国际性抵抗威权侵略这件事情，其实我相信不只是支持乌克兰，也是对台湾有非常重要的意义。我由衷的相信民主、自由、人权、和平这些价值应该是普世的，是我们共同追求的价值。而台湾外交部开启赈济乌克兰专户，接受民众捐款，目前超过8000万台币。而首批人道物资已经启程运往当地，周一将开始募集民间捐赠的药品与物资，用来协助受战火波及的乌克兰人民。现场历史陈慧摩、刘姿莹台湾报道。